不管是大猫还是小猫，看到逗猫棒都会忍不住出手挥一把。超萌的可爱猫咪都是中途爱妈细心照顾，等待有缘人来领养。品种猫美国短毛猫，两个月大也被PO在领养社团上，但看似充满爱心的背后，私讯询问居然是这样。有网友询问认养条件，没想到对方回了 1.2， 直白讲了要领养这只猫就要拿12000来，似乎变成假认养真买卖，甚至为了躲避查缉，12000说是猫妈妈的营养金。有网友直接点破，这个钱可能是让饲主再继续繁殖一次，让自己赚包。我们没有证据是不能说是不是，但是真的极度有这样的可能性啊。大家喜欢品种猫去购买品种猫，有这样的平台他才会在做繁殖。如果说他没有申请许可证的话，未经政府的许可的话，他会罚10万至300万的罚款。爱妈也点出网络上认养陷阱霸霸款，有假的爱妈骗取中途照顾费拿了钱就跑，也有认养人用不同的猫照片骗取爱妈信任，或是第一关的自我介绍留了假资料，甚至有人直接就用假账号来领养，最后人和猫消失无踪。他拿了这笔费用，他可能只用了1/5，其他的用途呢都不知道。认养动物平台就是希望可以让流浪动物得到一个家，但却有不孝人士利用爱心来赚钱，让爱妈们为了帮毛孩找家，审核认养人得更加小心谨慎。记者黄迅、蔡双吉高雄报道。